大家好，第三只眼睛带你看世界。由去年开始，全球就经常出现一啲异象，从国内到国外都系咁样。中国嘅四色天空、血色嘅天空、血河，燕子唔再南飞，飞鸟乱飞乱撞等等。而欧洲就有大旱灾、大洪灾，大地震不断，连饥饿石都露出嚟啦。中国同美国居然亦都出现咗人类历史上从来都未有过嘅绿色天空。而呢两日，澳洲又发生咗一个罕见异象。下面我哋就先嚟了解一下呢一个最近发生喺澳洲嘅异象。据澳洲广播公司 ABC 2月21号报道，当地时间2月19号，澳洲一个内陆小镇出现咗反常嘅天气，喺落雨嘅时候，仲有活雨从天而降。事发地点是在塔纳米沙漠北部一个名为拉贾马鲁的小镇。当地议员杰纳昂卡表示，当时出现了一场风暴，开始他们还以为只是落雨，但是之后就发现雨从天上面掉下来。这些活雨有一些落在地上面之后还会在水坑里面游来游去的。其中有一些亮片鲈鱼的体型至少和两只手指一样大。昆士兰博物馆的鱼类学家杰夫·詹森就坦言说，虽然这样的天气事件真实存在，但是亮片鲈鱼是一种相对较大的鱼类，是没办法被拉出水面而且停留在空中太久的，很少看到好像今次落大雨的情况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澳洲在2010年的时候亦都落过一场雨雨。2010年12月的时候，澳洲爆发了50年来最严重的旱灾，有22个城镇被淹，大约20万人受影响。所以说，澳洲这一次天降小雨会不会是灾难的前兆呢？下面我们就再来看看另外一个发生在中国的异象。2月21号亦都是旧历2月2龙抬头的日子，在湖北宜昌上空就发现了巨型的飞鸟阵列，成千上万的鸟群在空中列阵，一时间冲上了湖北当地的热搜榜，引发了网友的关注。拍摄者杨先生说，这种雀仔其实是大雁。杨先生表示，第一次见到这种雁阵，大雁队形刚刚开始的时候就好像山川那样的地图，后来就感觉好像大众的众字。大雁不断地变换队形，看上去就好像在排练一样，感觉特别壮观，而且还持续了好几分钟。由于之前从来都没有出现过这种现象，所以不少人都比较担忧，这个又会不会是灾难的预兆呢？有网友留言就说，小心点啊，要有地震啊。那湖北这一次出现的雁阵异象，到底又是不是一种什么的预兆呢？无论怎都好，在湖北的朋友，特别是在宜昌的，最好还是多加小心为好，毕竟命仔是自己的。下面我们再来了解一下啱啱发生没几耐的一场地震啦。2月20号晚8点04分，土耳其爆发了6.4级强震。2月23号8点37分，在塔吉克斯坦中国新疆边境地区附近发生了7.2级地震，震源深度10千米，震中距离中国边境最近大约82公里。据曝光的视频显示，地震发生的时候，中国新疆边境地区附近居民屋企的灯具不停摇晃。网友说，一大早吓死人了，震感时间好长，而且间屋都在摇晃，房间里面的灯哐当哐当咁，一时间都不知道应该怎样做，太可怕了。另外一个网友就说，我住在16楼，一个人在屋企，没想住要走的，直接躲在衣柜里，第一次距离死亡那么近。还有网友说，坐标卡十直接摇醒了，吓都吓死了，最近地球板块活动太剧烈了，不会真是什么前兆吧？踏入了2023年以来，2月都还未结束，全球出现7级以上的地震已经达到6次了，其中最强的就是在土耳其的2次7.8级地震。地球这么频繁的地震实属是罕见，以前都是一些小地震，最近为什么来的都是大地震呢？有不少人都在问，
地球是不是要恢复出厂模式啊？土耳其大地震发生之后，在2月12号发表的一篇题为《土叙地震可能自中国三年内发生7至8级强震》的文章在网络上面广传，而目前发生在新疆边境地区的 7.2 级强震已经应验了这篇论文的结论。论文说，当出现欧亚大联地震释放能量比高于 50%，而且伴随着8级以上地震发生的时候，之后的3年内，中国大陆地区将会有发生多次7级以上或者8级地震的可能性，这个结论的正确可能性是 90%。 而且从土耳其大地震以来，中国已经陆续地发生了一些地震，比如在2月11号上午10点41分，广东省河源市突然间就出现了4.3级地震，2月11号下午2点39分，甘肃酒泉市瓜州县就发生了2.9级地震，2月11号傍晚5点47分，新疆克孜勒苏州阿克图县就发生了3.1级地震，2月11号晚上8点29分，新疆阿克苏地区库车市就发生了3.0级地震，2月12号北京房山区发生了2.8级地震，2月12号0时32分，云南大理州剑川县就发生了2.9级地震，2月12号上午8点27分，甘肃酒泉市瓜州县发生了3.3级地震，12号上午11点37分，新疆巴音郭楞州凉台县发生了3.2级地震。网上有人说，这个讲明我国的地震带已经开始处于活跃的阶段了。小型地震不过是地震的热身阶段，地震暖冬值得重视。还有人说，中国和欧亚板块紧密连接，所以土叙地震可能会直接对中国造成一定的影响。比如欧亚地震带1912年的8级大地震，就直接导致了中国第二年新疆发生了 7.5 级大地震。1921年欧亚板块再次发生8级地震，结果四川在第二年就发生了 7.3 级的大地震，第三年再度发生了 7.2 级大地震。所以地震并不是单独出行和单独发生的，地震带整体来讲具有一定的联动性。在节目的最后，我们还是建议生活在多灾多难的中国同胞，走紧时间三退，遇到灾难或者危难的时候，一定要诚心敬念九字真言，就能奉险化疑，转危为安。祝愿每一个善良的朋友都能够平平安安地度过大灾小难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和大家讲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节目见。